大家好，本集要带大家一起去大武海边鹿野高台车泊哦。我们在金轮沙滩抓了浪花蟹，参与了2024年热气球的湾球起飞活动。2天2夜的旅行，我们还吃了许多台东的在地美食。跟着我们脚步一起来吧！热气球活动会场的停车场介绍在影片的最后哦。下雨了，我们要夜冲。今天晚上要去大武的海滨公园车泊。好像每次回台东都是下雨。羊宝宝专属的停车场，走吧。要吃什么？我们要去吃羊宝宝蒸饺。呵，看一下哦，这是特约，就是拿发票的话是折15块钱吗？一边折完了半小时15秒。哦，哎，就在对面，其实真的很方便哎。那里？对啊。我们要吃那家。对，我们要吃羊宝宝。有冷气吗？有，看起来有冷气。对呀，没冷气，这个热。今天晚上吃北平羊宝宝完全是临时起意，原本想去潮州吃饭，后来快到楠梓交流道的时候，就临时起意的下了交流道。北平羊宝宝在楠梓总共有3家店，我们今天吃的是位于朝明路的总店。外皮煎的恰恰的，但是面粉感很重；内馅的猪肉是一整块的，但是口感偏干柴。外皮 QQ 有口感，但夹起来易破。汤汁完好的时候在蒸饺里，还有香菜，那牛腩味还蛮重的。鸡肉软嫩，但是竟然人参的味道。哦，人参在这里。抵达大武海滨公园，这是我们家的2房。在这里临近消防队，有水仙宫、药师佛，离马路有些距离，车路起来让人安心。自然有佛经、海浪的拍打声。但这2次车泊的经验，我们家因为隔音不错，所以一觉好眠。今天有吹亮哦。哎，真的吗？所以今天有银河。分享我们家的前挡遮光垫，这个是购自于淘宝，关键字是 HiAce 300，运到台湾的价格含运大概1000以内。安装方式很简单，它是一片对折，弹开之后就可以直接放在前挡，然后我们利用遮光板压住它，轻松完成。接着安装我们左右2边窗户的遮光垫，这个是购自台湾车泊专区。我们今天买的是保温暗房组，加运费总共是2210元，也是简单给它贴上去就好了。Girl, it must be you again. 来那个，哈？我要准备那些蟋蟀。会，我刚刚用徒手把它抓走了。好 ，OK。那哥哥你先，你刚丢它又弹上来。对 ，OK， 来美女进去里面。等下。好。那我们在外面拍照。How long do we gotta stay here for people we don't know in one lines? All of the clothes are designer, fast cars and who knows who. Yeah, I know what they wanna say. They're gonna ask me if I'm gonna make it. I don't care if I'm gonna have to fake it. 5:09分，还没有日出。说日出几点？5:17。日出在哪里？哇，好亮了！这样真的不是太阳出来了吗？是不是在云的后面？然后一大早就有人在钓鱼。啊，他们半夜就在钓了。看一下我们的遮光。
这个拉下来的话，这个是网子，然后它这个只有几个磁铁的样子啊，磁吸的。前窗一对1000元，还有加价改墙瓷固定式2边，调节透气窗网2边，外伪装黑布2边，再加运费，总共2210元。收纳简单，没有那么合，所以这边都还有缝缝。但缝缝好处是天亮了就知道天亮了。这是我们2房大武的海边，琉璃药师佛。水仙宫，然后那一边有水侧。How long do we gotta stay here for people we don't know in one lines? All of the clothes are designer, fast cars and who knows who. Yeah, I know what they wanna say. They're gonna ask me if I'm gonna make it. I don't care if I'm gonna have to fake it, long as I can be real with you. You're leaning into me, saying stay with me a while. If we leave right now, we can go to a go and a gone. So take me home. We can run away to another place, somewhere we can be alone. Take me home, get you elevated till we're levitating, and you know that I've been dreaming about you, girl. No, it ain't a mystery. So take me home. I want you to take me home. Another sip. 现在是早晨6点，我们要来抓的退路。的退路就是浪花蟹。那早海边就很多人在钓鱼了，这个可能都是昨天就在沙滩上车捕的。好像是多大只？小小的，大概这么小。来看一下我们的工具，电风扇的网子，然后再加工手把。这个是拿孩子课本去回收厂换来的。放鱼吧。希望可以吧？我们的诱饵是什么？小卷还是花枝？哦，对那这个不会被冲走吗？对，好。妹妹发问了，说我们的鱼饵不会被海水冲走吗？拿铁是固定在网子上面，它就走不掉了。哎，我怎么大？A few moments later. 啊，我们的架子已经开始过筛，把10块筛出来。有，在这，有没有？这里。啊，好像石头啊，这个。啊，这个不是石头吗？这个应该是石头。那是石头，是这个。咦，它好像石头哦。有没有？你再看有没有我是浪花蟹，然后被当做石头丢掉了，好可爱哟。可以给我们吃。我们不能吃吧？哎，但是我不知道它的头在哪里。头在这里，头在这里。哦，所以这边是头。其实只是抓好玩的，把它们放生。为什么叫倒退路？他们受到惊吓的时候，真的都是倒退路在走路。不过得知是因为他们只能倒退潜沙，所以才被渔民称之为倒退路。放生，3只而已。哎，不要用丢的，
慢慢。哦，这样直接给他动。哦，他跑好快。这边，走吧，下一站。原本要去吃鼎伦牛肉面，可是鼎伦牛肉面是中餐，它要11点才开。对，现在时间6点，看起来我们可以去台湾市区。洗澡神器冲沙很方便。哥哥，我们要回去了呢。哥哥，拜拜！小心他在你的后面哦。有，他走了。哥哥，拜拜！哇，他好像比特犬哦。位于台东市闯广路上的水煎包颇具知名度，因为生意兴隆，常常一出锅就被秒杀。NHK 节目还有采访过他们，一颗18元，还有贩售人饮。一颗分量超大，女生大约1到2颗就有饱足感。外皮有点厚度，部分位置会有明显的面团感，内馅则是满满的高丽菜、红萝卜丝以及少许的冬粉。米腿早餐店也是台东老字号的西式早餐，临近台东高商是许多学子的回忆。这里采饭自助，要自己取餐具、调味料。这边也是要自己手写，然后去柜台点餐。特别的是炸物也是自助式夹取。勿更换座位，外带不能改内用。最经典的法式吐司，果蛋液后煎，再淋上炼乳，超好吃。古早味的粉色番茄酱有梅子的味道。肉排总会，这样60元。就这样，没有什么小黄瓜什么之类的。你的就很单纯，就是打开里面周围。那你打开，这个打开也就是巧克力，往下。走开 ，OK。位于鹿野乡农田村，是在地的台湾面食餐馆，门口摆售有在地的小农作物。这家店 Kid 也有拍过影片推荐，所有的工作人员都是来自越南的新住民。早期还有贩售越南口味的米苔目，可能乡民接受度不高，现在餐点都很台式了。好啊，干的。大碗小碗。辣椒真的很辣，要酌量使用。这个是阿嬷的，200元的粉肠，干的米苔目，妹妹的肉羹汤，这个粉肠汤哦，干莲汤，那个干莲汤，这家米苔目也是蛮好吃的 ，QQ 弹弹的，肉燥味蛮香的。我们没有去市区吃榕树下的话，就会吃这一家。羊超贵，有吗？不要踩空，差点摔死。我要吃超蛙桂，我要吃咸的。好，一个超蛙桂。对，蛙桂。哎，它有炒那个是部落客拍照最喜欢拿在这边这样子。不用了，我要录影。等我。走，开心车。超蛙桂跟红豆口味的昂菇桂，可昂菇桂的颜色好浅粉哦，可爱可爱的，2个50，那大概1颗25元。你要带我来最懂奇怪的地方干什么？我没有想对你干什么，是我们现在要去梅花鹿公园，它那边有那个很可爱的童话的公厕，然后因为我们从高台下来。然后可能过头了，然后导航就导我们走联络道路，可能要把我们导回去吧，应该是要导回去吧，对，然后就导了。其实我小时候也没有走过的路，我也不知道这里是哪里。位于鹿野乡公所旁边的一个魔法屋，色彩鲜艳缤纷，很吸睛。它其实是鹿野亲子共融公园的公厕，有限定开放的时间。打开这个门之前，其实有点害怕，有小朋友专用的洗手台，贴心设置，就打开门不会直接看到小便斗。
还顺友来上个厕所打个卡。完全无遮荫的游具，公园里只有2款游具，一个是跷跷板，一个就是眼前的小山丘。小山丘集结了有摩石子滑梯、攀爬网跟攀岩。停车格还蛮多的，不适合车泊，因为他们的厕所有开放的时间，早上7点到下午5点半。旁边这里是梅花鹿公园，进去要门票。延平乡蝴蝶谷，这里会被称作蝴蝶谷，就是因为早期蝴蝶众多得名，也是在地人戏水的圣地。这边的溪流河道，经过多年的台风、雨水的冲刷，已经跟我小时候截然不同。野溪戏水要注意安全，记得小时候在蝴蝶谷溺水过2次。要怎么下去啊？你有找到可以下去的地方了吗？上一次来蝴蝶谷可能已是20多年前的事了。经过整治后，可戏水的区域缩水许多，不知道有没有更深入的区域是我们没有发现的。在一旁有规划停车场，没有厕所，没有换衣间。晚餐我们吃贵族世家，但它的后卫室来不及拍，它刚里面还有冷气，还有电动的样子，然后夹娃娃机打发时间。这个消费300元送代币1枚，等一下。福东店的贵族世家评价非常的高，他们有丰富的沙拉吧，吃到饱，从熟食、热炒、沙拉、小菜、浓汤、甜点、饮料、水果，一项都不少。还有泰式酱跟那个，你要用这个吗？我们是吃晚上8点，所以会有点空盘，但是还是很丰盛，光水果就有9款，剉冰的配料也不遑多让，高达数10款，还有绿豆汤。要不要拿一杯？要不要拿一杯？有冰淇淋、爆米花、饼干、吐司，要不要烤吐司？最特别的是还有酥皮浓汤，竟然还有4神汤。青州小菜。果汁就是你自己弄果汁，然后自己打。炸物跟熟食，熟食区会一直换菜色，还可以自己煮面呢。你们是不是在家里吃太多东西了？对不对？啊，汤底。去装那个饮料。好，看一下这个是叫什么？这是水鸡哦。火锅，好酷哦！那我装芒果。芒果来装吧。啊，好。味很大，我再听一下。这是厚切5分吗？哇。推荐指数5颗星。牛排的话，我觉得菲力比较好吃。还有特别的是，他们没有附蛋。没有，我只是觉得它好酷，有部分蛋。早餐位于龙田村街上，可以是看完热气球后的早餐选择。接着我们要去关山镇，发现菜市场旁有个公园，先来拍溜滑梯。在外面就闻到臭豆腐的味道，是鲨鱼。好像有点窄。这个屁股大一点下去可能会撞到。好，放弃。
放弃溜滑梯，屁股太大了。目测觉得有点危险。那我们坐外面，一大一小要吗？它干面料好丰富哦。这个臭豆腐是美眉自己看影片，然后就说哦，这次回台东来关山，想要吃关山臭豆腐。它其实炸的那个程度有点像酵素臭豆腐，皮炸的还蛮酥脆的，吃看看。会牙很嫩，没有泡菜啊。但没有泡菜，它是萝卜丝。它外面炸的是比较偏硬的酥脆，然后里面还有一点点软嫩。份鱼蛋好的，鱼蛋好。还要吃这些哦。你点就好了。外蛋是这边。那边这边吃。这个，生肠。这随便帮我们配好了。好。配100。您这边有空收过去。9号那边。猪的一些猪杂，鱼蛋。那为什么叫鲨鱼烟？鲨鱼烟是另外一种，就是鲨鱼它用那个烟熏的。哦，但里面有点鲨鱼烟。哎，怎么没有人？谢谢。你有红豆面包吗？现在只有丹麦跟菠萝。还是说要预定？红豆要下午才有包馅的都下午才出。好哦，所以有包馅的本来就是都下午。对，正常都是下午。哦，懂了，丹麦。耶。这个时间就只有丹麦跟菠萝。我刚刚其实有在犹豫，到底要买菠萝还是丹麦。关山便当。刚问在地人，他说他们都吃关山便当。我弟啊。你又不是在地人。他是台东在地人啊。但他讲完之后跟我说，他其实没有买过。一个没有吃过这一家关山便当的在地人跟我说，在地人都买这一家。一个鸡腿，一个招牌。没干菜。哦，好贵哦，好有用。木盒也好可爱。木盒是可以重复使用的吗？应该是吧。书包也好可爱。他们有在骑脚踏车哎。刚没拍，这是鸡腿 ，OK。这已经开动了，才突然想到要拍照。好，继续吃吧。妹妹，你看你上面想要什么泡泡冰？有梅子、草莓、仙草、汤圆、花生、梅子。好多料，这个是可爱，走吧。是梅子泡泡冰，怎么样？口感如何？很酸，很酸。回台南前，我们先来小满雨生，我们要外带米苔目回家煮。外带内用的排队有分开，因为我是买生的组合回家煮，所以动作非常的快。他们家有2款辣椒，辣到掉牙跟香蕉妹妹，2种辣椒有不同的风味，但是都很辣。回家自己煮一样很好吃。我会做大碗呢，下面人会伤细碗袂？2024年台湾国际热气球嘉年华会正式开始，活动日期是7月6号到8月19号。今年是热气球举办第14年的活动。大茶壶，今天这一篇影片一样要介绍停车场的规划。转上来，游览车停车场在这边。然后我们提早来看一下停车场的资讯。这边都很贴心写说，从这边步行距离大概10分钟。今年他们现场停车场总共有10个，预约目前今年只开3个。预约西停车场县民优惠停车场，停得越远，出场的速度越快。
P1现场停车场，一般可能需要绕一圈出场，但如果有教官指挥，可能可以直接左转离开。预约 B 的预约 B 停车场，这里可以直接右转出场。P2现场停车场，这里可以直接右转出场。预约 A 停车场，这里要绕一圈出场。这里可以直接右转出场。P4旁边是 P5，路线同 P4。我们上次在 P7红色这一个李家友善农场，哎呀，进来绕一下，感觉树变少了，对不对？P7，然后厕所在那边啊，厕所在那边下面有隐藏的水厕，这也是 P7。目前我觉得看起来 P7还是比较适合晚上车泊停在这边。隐藏的水厕。因为入口都有树木挡到了，所以一般的游客没有看到这边可以进来有厕所。是 P8停车场 ，B8停车场。这里要绕一圈出场。这里可以直接右转出场。P8，这里要绕一圈出场。科技执法禁止路边停车，可是新闻已经说了，科技执法只是写起来吓唬人的，根本没有科技执法。它这边科技执法的是空气品质啊。等一下我再查一下高台的空气品质的限制的身份，好像没那么严，不像日月潭。日月潭只要出场满2年就一定要取得合格的标章。活动会场比较近的露营区，大草原。前面那些画的应该是他们的停车位，然后这边有一些停车格都是在地商家限定的停车格，就是你有消费的才可以停。好热的。刚刚提到那个科技执法，它是针对空气品质的科技执法。台东鹿野高台它目前有分3个阶段。第2阶段是114年7月1号开始，那现在还没到。然后第3阶段是116年7月1号，也还没到。那目前其实还在处于第1阶段，那就是管制民国95年9月30号含之前出厂的柴油车取得那个空气品质的标章验证，取得合格的才能上来鹿野高台。然后那里就是细流排队的地方。那个扣旭的包包，扣旭包包这次有2款热气球。这边几个是友善的停车格，但这边你清晨你可能要移开。刚刚经过 P1 啊、P2、P3，有的停车场都有封住，好多人在 P8，那 P7会不会封？有封吗？没封。路过的人这边没有发现这边，因为你知道这边有树荫，那边没有树荫，明天离开会很热。因为那边比较明亮啊，所以很多人会知道说，可以来这边。大早其实人还蛮多的，厕所在这里，草丛里面。It's raining gold. Champagne showers laced with poison. How am I the last to know? Third time round was a given. But did I need any more than I've already got? 能够拥有一个最棒的视野，能够一起来捕捉这一颗颗让人充满梦想又让人充满幸福的热气球美好的画面。我们再一次请气场所有的好朋友们可以协助我们。那么在我们大草坡上面有搭乘这个我们的帐篷的朋友，可以先将我们的帐篷给收起来。那么稍后我们的活动马上就准备要来正式跟大家见面喽。好的，那么现在大家准备好了吗？我们一起倒数 ，5、4、3、2、1。
这是我们热气球带给大家的热情以及梦想，那么也象征着我们2024台湾国际热气球嘉年华在现在正式开始。挥手跟现场所有的好朋友们挥挥手。接下来我们来看看哪一颗热气球即将要跟各位来见面了呢？那么大家要把握这个难得的机会，来将你们的这个手到有小孩的那个地方吗？小孩比较多的方向。接下来也为大家所介绍到我们 Hello Kitty 球。没有，他笑了。啊，笑气人。来自日本的快乐球，由我们来自日本的Kakoi所飞行的快乐球，现在也升空了，希望带给大家满满的快乐。好的，那么接下来呢？朋友们，接下来在我们身后还有好多颗热气球将会陆续升空来跟大家见面。那我不知道刚刚大家有没有都捕捉到这一颗热气球升空的画面？现在大家可以往你的身后看一下，我们的天空上有好。First time